江小媛，决定好了就狠心下来，不要再跟祁连联络了。没有你，他只会过得更好。 6年了，原来答案一直在我自己手上。原来真正有问题的，一直都是我自己。 化妆师中级证，但是报名处说我不符合条件，除非你能给我写个推荐信，推荐我去考。别行了，不行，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，就这件事你不行。想做化妆师，行，废掉你的手，让你做化妆师。你是我领养的，你知道吗？没有我。 你今天什么都不是！如果范娇小和明光实验室有关，那蒋博招揽你到庄梦，恐怕就不是一个巧合了。我在老宅找到这份合约的时候，第一个想到的事情就是，既然我可以好好活到今天，那你也一定可以。你搞什么？这个事情是你跑来低头求我，我才给你的，现在你自己不上手，哪里个助理当跳板啊？